哇！兄弟们，我老丁什么时候变成颜值派了？有一个女粉丝主动要求我跟她修车，还要拍视频，走，过去看一下。哎，在这里呢，还要打吗？没有啊，没有啊。谢谢啊，谢谢丁师傅。深圳吗？什么问题啊？一响。就是响的是吧？你说快一点是吧？哇，我你是当医生的是吧？我是市医院的，慕名来找你。哦，市医院。我不在武田院区，我在武生路院区。哦，武生路。之前看过你期视频，什么视频？就一直就是你这就诊。哎呀，我的腰疼。腰疼？嗯。哪个地方疼？哪个地方疼？是不是疼的？治腰。看我们节目的是吧？基本都是男的，很少有女的，是吧？我们走的跟技术派，又不是颜值派，是吧？你为什么会关注我们呢？就是因为你是实力担当，我觉得你是咱们每次看到你只有趣，所以说经常会关注一下。哦，这样是吧？有趣是不是啊？有趣的灵魂是吧？千篇一律是吧？不，好看的皮囊千篇一律，有趣的灵魂万里挑一，是不是这样的？你拿个气上去，给我空调一开一关，我看一下，现在是声音没有？听不到了。等一下让它我让它一关一开，一关一开更加明显。我也用上医生的东西了，听冷气。哦，机器听着好像压缩机的声音喂。哇！把空调关掉。它这什么症状啊？就是空调一开就特别响，然后关了就没声音了。你看一下，现在是没有开空调状态，不响。开空调。听到没有？其实这个问题很好判断。现在我把这个皮带拆掉，用手转一下压缩机，看那个盘子是里面有没有松化。它那个压缩机是变频的压缩机，只要一启动，全部会跟着转。靠这个后面一个电磁阀来控制那个纸的流量来制冷的。李师傅，那个女车主跟男车主就是不一样。哪里不一样啊？说。开空调。经过我们一番骚操作检查，发现2个位置，一个是发电机的单向能，2个是压缩机。现在这个问题已经判断很明确了，现在由我们那个李师傅过来开拆了啊。发电机旧单向能我们已经拆下来了，它上面有点发卡，而且这里全部都进水生锈了，所以它不是很灵活。等下我们给它换一个啊，这新的样子多漂亮的，它是朝单向面旋转的。如果它不能单向的话，皮带就会跳动，也会产生噪音。那个发电机单向能我们已经换了啊，然后现在来拆压缩机。拆压缩之前必须要先放血种啊。这个发电机单呢，虽然有点卡滞，但是不是引起那个异响的主要原因啊。主要问题在压缩机这里，像这种压缩机，它是里面有活塞比较精密，一般都只能更换，不能维修。但是为了我探索那个异响的位置，我还是把它分解研究一下啊。这个压缩机是变频的，前面是没有那个电池那个离合器的，靠这个一个阀来控制的。多高嘛？万一痔疮炖出来咋办？怎么可能呢？健康的很。那得水洗。毛线一敲难得。怎么这么紧呢？我们再把这些螺丝拆开就 OK 了。哇，好多油。漂亮的呀。漂亮就哪用啊？坏了。
这还是小柜子生产的，看到没有这？碧绿碧绿的。确实还可以啊。这几个墨片就是金牌漆门了，超微型的。这里面怎么像进水了、生锈了那个？哦，这个发片断了一根这，找到问题了，看到没有这？哦，对，这断了。只有1、2、3、4、5、6个缸这，坏了2个缸这，这还有拉缸的嫌疑这还顶缸了这。他这样工作的知道不这？当他进气压力降吸气的时候这打开了，当他排气的时候压缩的时候这个门打开了这排气。这咋会断了？啊，这是钢片呐。其实压力承受还可以，可能进水了生锈了，所以说它就断了嘛。这应该不会进水啊，时间长的吧？可能壶里面有杂质，有水分，杂在这里，这断了尸体在这里的，看到没有？这点小东西就会引起那大的噪音，兄弟们，这故障点分析的很到位啊。到位。这小日子也不行吧？这上面还贴了个商标，我看了一下这，现在质量也越做越差了。我们国产产品凶起了，兄弟们，这压缩机内部响确实不能修啊，一般修了也管不长，所以跟他换一台。这个新压缩机装上去立竿见影，现在服务我们加进去了，制冷效果 OK 的很，压力也正常，噪音也消失了，这是最关键的。换个压缩机就好了。对啊，你要对症下药啊，换件容易找问题很麻烦啊，他这才跑3万公里。那这小姐姐不又要夸你？每次女孩子都开这种猛的车，上次道奇要是吉普都是比较冷门的那种。每次美女都是你修的嘞，专门服务美女，上次吧也是你修的，还是钱好，新的一买回来装上去就 OK 了。没想到这么快。我要他什么这么搞，专门搞牛车。啊，谢谢。好了，空调打开。安空调。这放的空调都是你吗？中间在这里。反正车子交给您，我就放心了。第一时间就想到你了，就哪里没去。之前我有在后台联系过你们的工作人员，问你回来没有，他们还非常尽责的就说你有武汉了，所以我今天就直接过来了。感谢。连旧的滤芯在接头的换了，看起来是特别新的。这铝盆是超级给力，兄弟们啊！这的铝盆是还有没有？多多益善。